秀你睇。好，杨先生来请抉择。谢谢你，你一直是我政治这条路上最好的 partner。我希望以后我们继续支持导扁，继续静坐。慧君，你知道我最大的兴趣就是政治。因为我非常的投入，但是我爱政治，我也爱我们的家庭，还有你，还有小伟，还有爸爸妈妈。我希望你继续支持我好不好？继续支持我，我的政治，我的理念好不好？那你要跟他分开吗？他是我政治立场上的好朋友。你想要脚踏两船，没有那么好的事情，不可能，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你如果没有办法放弃你的政治，那这样好了，我带小伟先回去我娘家住，等你回心转意的时候，你再回来找我们好了。小伟来，过来爸爸这边。等你回心转意的时候再来找我们。小伟，我们走，我们去阿公那边。小伟。杨秋兴，我真看错你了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一点爱国情操都没有，你竟然可以为了儿女私情做了刚刚的抉择，我觉得我真是选错人了，你让我太失望了，我不理你了，我要走了，你就去仔细清楚想好你到底未来要的是什么好了。他你要说一天来后就是安尼啦，两边都没牛。爱台湾这样的结局好吗，吴兄？其实撇去评审团的身份，我是一个平凡的小老百姓。我不懂政治，但是我确定的事情是，家里有事的时候，我会顾好我的家。好，方宇呢？看完以后，方瑜这时候做了一个打油诗，想要代表我的心情。好，请说。好，齐家治国平天下，爱国之前先爱家，蓝绿对决爆火花，和平尊重才最大。哇，这是用心的一位艺人哈。洪承阳呢？彩虹之所以漂亮，就是因为多色并存，不是吗？所以多尊重别人一点，会更美。哦，说的真好哎哈。好，这一集三位评审团讲的建议书还有他们自己的理念都说得非常好，今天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分手擂台也谢谢三位评审团，谢谢两哥，谢谢。